那咋的？没空调啊？对了，孩子，该回家了，下班回家了，走了。回家再睡是不是？走了。上车啊！快点。啊？上。那咋的？没空调啊？你搁这等着，我给你换一辆。一天事多得很。春风再美也比不上你的笑，没见过你的人不会闻到。那么那个你就不上，这个你就上是吧？是你前世的姻缘也好，然而这一切已不再重要。啥也不是。